嗯。今天就是生菜。啊，今天有生菜。今天只有生菜。还有青苹果、生菜。哇，还是好冷。生菜。现在那个多少钱啊？蕨菜多少钱？4块钱。超市吗？超市哦，超市便宜，外面可能要10几块，外面要8、9块、10几块。大家早上好呀。18天，电驴来了，有点冷。早上好呀。要不要生菜？昨天买没吃。啊，生菜、青苹果。生菜、青苹果。生菜要不要？1块钱1斤。青苹果6块钱一盒。6块钱一盒。啊，1盒1斤啊，里面10个到12个，看大小，给你看一眼。这个可能有12个这一盒。没有菜就这样吃。啊，没有菜，你要加热一下，翻煎一下，酸煎。要不要拿1盒试一下？这个多少钱？1块。这个6块。这个乘以。可以啊。等一下啊，我把这个开一下。来。生菜1块钱1斤。卖抓到啊！够了哈。你这青苹果不带1盒吗？1块9哎。扫码来这里。1块9。伞有点冷。大家早上好。1块钱1斤。鲨鱼我这边是早市买，所以要早。生菜1块钱1斤。1块钱1斤。1块钱1斤。不是。您收宝收款1.9元。1块。1块钱。刚好1块。青苹果要不要带1盒？自己家做的这个很好吃。6块呀。1盒1斤，这里可能12个吧，10个到12个的，这一盒应该是12个的。拿去蒸一下煎一下就可以了。自己做的。对啊，自己做的，很好吃。自己也做了。你自己也做噻。还有9糟酸菜。生菜要不要？生菜1块钱1斤。青苹果6块钱1盒。大家早上好。生菜要不要？太热了是吧？觉得好冷，有点流鼻涕了。生菜啊。生菜。这个是青苹果，就爱果，也可以叫爱果。